Morning， 又是崭新的一天。洗衣机是我们每个家庭不可或缺的家电产品，每个家庭对洗衣机的要求又不太一样。最近刚好我们家换了一台旧的洗衣机，那我们今天就来跟大家分享小家庭选择洗衣机的5个 tips。第一个小诀窍是烘衣好方便。成为爸妈之后，只要有任何产品或者是科技可以让我们有多一点的时间陪伴小孩子，多一点的时间休息的话，我们就会对它非常有兴趣。这是妈妈每天的重量训练。滚筒式洗衣机的好处就是它可以洗脱烘，一次满足，再也不用晒衣服，让忙碌的家庭主妇可以得到一些喘息的空间。当然，滚筒式洗衣机还有非常多的好处，包括省水，洗完衣服比较不容易皱，洗衣服的时候呢也比较不容易打结，所以我们蛮推荐滚筒式洗衣机的。接下来是第二个，洗衣机不能太占空间。没错，小家庭的家里呢就是寸土寸金，所以我们的洗衣机呢就不能太大啦。而且有小孩之后啊，小孩的东西也是不容小觑。这时候呢，洗衣机的选择就不能选择体积太大的，尤其是滚筒式洗衣机，常常它的体积都会比直立式来的大一些。再好的洗衣机，家里面放不下也是白搭。所以体积大小呢，还是最重要的考量。第三个是可以同时分开洗最好。没错，虽然你问10个医生，10个医生都会告诉你，大人的衣服跟小孩的衣服是可以不用分开洗的，而且 baby 也是一模一样的哦。但是呢，身为新手爸妈嘛，就觉得可以多为小 baby 做一些什么事情呢，就觉得比较安心一点点。所以之前我们跟 Cody 的衣服其实还是都是分开洗。分开洗的坏处就是往往会需要比较长的时间，我们的衣服洗完换他的衣服洗，然后还要晒2次，所以变得非常的麻烦。所以如果可以同时洗，绝对可以省非常多的时间。时间对家庭主妇来说是非常重要的，你懂的。我要买这个。就算小孩长大，衣服可以分开洗，还是有非常多好处的。你的白色衣服跟其他颜色衣服可以分开洗，衣服袜子可以分开洗，内衣内裤可以分开洗，男生女生也可以分开洗。光用想的就觉得太梦幻了。再来是第4个，蒸汽洗衣预防过敏源。Peter 是一个超级严重的过敏儿，现在我们还不太确定 Cody 到底有没有过敏。但是如果洗衣机可以帮忙减少过敏源，对我们来说也比较安心，而且 Peter 使用上也比较好。第5个就是 CP 值要高。身为小家庭，预算当然是除了上面几个考量点以外最重要的考量，所以我们最后选择在486团购买这台LG Twin Wash 双能洗，它是12公斤加2公斤的极窄版洗衣机。像我们家比较小一点点，如果洗衣机再大一点点，可能就进不来了。所以这个尺寸呢，对我们来说是刚刚好。它上下层是可以分开独立运作的，因为它上下层呢是不同的电源，所以你上面洗的时候呢，下面不会用它的电，下面再洗也不会用到上面的电，所以这一点呢非常的好。另外还有气冷烘干，烘干行程可以选择，保护衣料不易缩水变形，上层蒸汽洗，下方加热洗的设计。蒸汽洗衣呢，可以减少99.9% 的过敏源。它的洗衣行程有很多选择，包含洗幼儿衣物，上层有12种，下层有8种洗衣行程可以选。OK， 经过几个礼拜的使用，我们大致上呢都非常的满意。唯一觉得可能比较需要改进的地方是它的洗衣时间，因为我们用烘衣行程或者是用婴儿衣物行程，都要洗差不多2个小时到3个小时左右，时间比较长一点点，但还是比你自己晒衣服来得快而且方便。所以基本上呢是无伤大雅，只是如果它的时间可以变得短一些会更好。洗衣机刚来在使用烘衣的时候有一个味道还蛮重的，但是经过几个月的使用之后，我们现在已经几乎闻不到那味道了，其实状况有明显的改善。当然它的优点也非常多，洗衣机在转速最高所发出来的噪音呢也没有很大，因为它是直驱变频马达，所以它的震动跟噪音并不大。而且白色的衣服可以跟其他颜色分开洗，就不用再一直等到白色满了。就可以直接在下面那台2kg 的洗衣机直接洗就好了。中途要加衣服也非常的方便，你只要按中途加衣，然后再把你需要加的衣服放进去，然后再按开始，就可以继续清洗了。所以你不用怕说你洗到一半啊，突然有一件衣服忘记洗，
没有办法洗，这样子非常的方便。当然最满意的呢，还是我们在家里就可以直接洗枕头套啊、棉被啊、床单等等，就不用再跑去自助洗衣店洗衣服了。这个真的很棒。我们这次在486团购购买的经验也是非常的好。我们之前买家电的经验呢，可能都是师傅来家里装一装，装完之后他也不会测试，就不理你就走了。但是呢，我们这一次装洗衣机的时候，师傅还有说哦，486的要特别测试一下，特别测试了2、3次，确定机器没有问题，他才离开。那因为我刚才有说他们有个小缺点，就是一开始的味道其实蛮重的。那后来呢，在装完机器之后，特别打电话来问我们安装的状况还有使用情形，让我们觉得超贴心的。那时候呢，我就跟他说哦，我们的衣服呢在刚使用烘衣的时候有一个味道蛮重的。那他有跟我们说再多使用几个礼拜可能就会改善。那后来呢也确实改善，所以我们就觉得哦。好窝心哦！因为买这种高单价的产品啊，相信大家更注重的是售后服务的体验。如果你的机器遇到什么问题，有一个人可以热心的帮你解决，是非常重要的。好啦，以上就是今天跟大家分享小家庭在挑选洗衣机上面的5个小 tips。那也推荐大家可以去订阅486团购的频道，里头呢会有更多详细的产品资讯跟介绍。好了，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啦。如果喜欢我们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、分享还有按赞哦。那我们下个影片再见啦，拜拜。好吧。